9月8号到11号，新加坡外长维文开启访华行，这也是新加坡总理黄循财5月就任后首次派出外长访问中国。近年来，中新关系发展势头良好，多个合作项目走深走实。此次维文访华有何重点议题？在多个场合就中美关系发生平衡的新加坡，又将如何继续在地缘政治博弈中发挥作用？ 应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外交部长王毅邀请，新加坡外长维文于8号至9号访问中国。新加坡外交部兼国家发展部高级政务部长沈颖和外交部官员陪同维文访华。今年7月，王毅与维文就曾在东盟系列外长会议期间举行双边会谈，双方均强调推动各领域合作。 据外交部网站消息，目前中新建有4个副总理级的双边合作机制，分别是涉及两国各领域合作的双边合作委员会，以及苏州工业园、天津生态城和重庆战略性互联互通示范项目3个政府间合作项目的协调理事会。作为中新两国政府间的首个合作项目，今年也是苏州工业园区成立30周年。该园区已经吸引了100多家世界500强企业，集聚了2489家国家级高新技术企业，以苏州 3%的面积创造了全市约15%的 GDP。自中新两国建交以来，广东一直是新加坡的重要合作伙伴。早在2009年，新加坡跟广东就成立了新粤合作理事会。新加坡中国深圳智慧城市合作于2019年启动，旨在加强新加坡和深圳之间的数字和商业联系。截至目前，深新双方已累计启动4批48个重点项目，包括深新前海智慧城市合作创新示范园区、深新新能源商用车数字化服务平台项目、 中新跨境贸易数据国际互联互通项目等，为新加坡企业开拓大湾区市场以及中企通过新加坡进入东南亚市场创造机会。中新两国开展这个持续的全方位合作是有着良好基础的。从中国来说，中国是世界上第2大经济体，有着广泛的市场机遇。那新加坡呢，它作为这个一个东南亚重要的发达国家，那它也是有这个航运兴旺、金融发达以及贸易便利这些良好的优势。而便利人员往来则是促进商贸合作的基石。今年1月，中国和新加坡签署互免持普通护照人员签证协定。在免签政策推动下，截至今年6月，中国访新旅客数已恢复至疫情前的80%水平。新加坡旅游局还与芒果 TV 合作了热门真人秀《花儿与少年好友记新加坡站》，深入揭秘了狮城的新玩法，文化和语言的相通，促进了中新间热络的交流。新加坡作为华人占比75%以上的国家，华语是新加坡文化的特色之一。上个月，新加坡总理黄循财发表任内首个国庆群众大会演说时，就强调了华语对新加坡社会的重要性，重申政府对培养双语能力的承诺。新加坡是以英语为共同语言，但我们在本质上是个亚洲社会，不是西方社会。我们都想要保留亚洲人的精神面貌和传统价值观。 有分析认为，亚洲价值观是新加坡模式的重要内在价值，道出了亚洲国家无需事事效仿西方这一亚洲价值观的核心思想。此前，黄循财在接受《经济学人》采访时就曾明确表示，新加坡不会在中美之间选边，而会优先考虑其自身利益。新加坡的许多政治人物在多个场合发声，平衡中美竞争局势。 近期，美国加码对华贸易战，新加坡副总理王瑞杰在亚洲前瞻峰会之联合早报对谈上，就对未来中美竞争表示担忧，希望中美在分歧中寻求共识，管控局势。令人担忧的是，两国之间在贸易上的摩擦，最终是否会变成军事上的冲突，那将会是世界上的一场大灾难。所以在中美两国竞争的当时，双方必须通过对话， 在分歧中维持一定程度的共识，建立基本的互信，才能避免局势升温。